大家好，我是贾医生。有些人呢，感冒好了以后会咳嗽很久，老是好不了。这个呢，有可能就是我们说的感冒后咳嗽。这个感冒后咳嗽啊，在临床上呢，一般表现为就是感冒好了以后，咳嗽呢几个星期，甚至呢一两个月，它老是不好，而且呢，感觉这个自己的气道呢就很敏感，比如说遇到冷空气的刺激，或者是这个运动以后出汗以后，环境闷热的时候，比如说现在我们要戴口罩，这种封闭的环境当中，也有些人呢吃一点这种辛辣燥热的东西，或者是晚上睡前一脱衣服，一见到冷风，那么这个咳嗽呢就要加剧起来。很多人呢以为呢是自己呢体内有炎症，那么就吃一些比如说抗生素类的药，但是很多种情况下呀在这种情况我们吃抗生素是完全没有用的。这种感冒后咳嗽西医上治疗的话，一般呢就是服用一些这种镇静这种止咳的药。那么中医上对这个病是怎么认识呢？我们今天来给大家简单的聊一下。最近呢就接诊了这样一个感冒后咳嗽的一个患者，他刚开始呢是这个感冒了，喉咙痛，这个感冒好了以后就遗留下这个咳嗽的一个症状，到现在的话已经咳了有1个多月了。那么这个中间呢，他也吃了很多药，主要是以西药为主，包括这个阿莫西林，他吃了一段时间，感觉呢效果不明显，后面呢就换成这个罗红霉素，又吃一段时间，感觉呢还是不行。那么西医上认为这个感冒呢，它是一种这个病毒感染引起的一个情况，而中医上认为呢，这个感冒就是跟我们说的这个外感有关系。这个外感的话，有可能是这个风寒，或者是风热，当然是也有可能是燥这些等引起的。当我们的这个感冒好了之后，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外感的这样一个情况解除以后，有些时候呢会遗留一些我们说的叫余邪，这种余邪时间久了之后，它就容易化燥伤阴，损伤我们的这个肺脏，损伤我们的这个气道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就容易导致出现我们刚才说的感冒后反复咳嗽的一个情况。如果这个时候呢，因为肺脏呢本来已经虚弱了，再遇到刚才我们说的，比如说冷空气刺激运动以后等这些刺激呢，就容易再次发生这个反反复复的咳嗽。也有一些人呢，在这个中间有可能再发生新的感冒，那么这个时候又感受这个风寒邪气跟我们刚才说的燥邪这种交织，也会引起一个这种感冒这个咳嗽比较缠绵的一个情况。那么针对刚才我们说的这个患者，他实际上呢就是一个燥邪引起的感冒后一个咳嗽，表现呢就是除了咳嗽以外，就是实际上这个患者没有明显的痰，有些时候呢感觉喉咙当中有一点痰，但是呢这个量呢也不算多，而且呢气道很敏感。那么给这个患者调理的话，就主要是从这个滋阴润肺这样角度来进行治疗的。那么给他选择的一个方子就是这个沙参麦冬汤，这里面沙参麦冬包括这个玉竹桑叶天花粉，它具有很好的这种滋养肺阴的一个作用，也是针对这个病的它这个病因病机还比较对症的。另外又用上这个悬浮花还有代赭石，这2个药呢，它具有降气的一个作用。因为我们在咳嗽的时候中医上认为这个气往上走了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给他用一些梳理气机气道的药往下降，那这个咳嗽呢也是比较有好处的。另外又给他用上了这个五味子还有党参，再加上沙参麦冬汤里面的这个麦冬，实际上呢就是我们说的生脉饮。生脉饮它具有补养气阴的一个作用，而且我们细看的话，这个五味子它属于就酸这个收的一个作用，针对咳嗽呢有收敛也比较好。另外这个党参呢，它也可以补这个肺气。针对这个咳嗽这个主症呢，又加了一点对症的药物，就是款冬花，还有这个紫菀。民间呢也有说法叫紫菀冬花咳嗽一把抓，就说明这2个药对咳嗽呢它是比较有好的这个临床治疗效果的。也在此呢给大家做一提醒，这种感冒后的咳嗽往往就不是我们说的这种有细菌感染的一个情况，所以说呢大家呢也不要盲目的去吃一些抗生素这样去治疗。一方面呢这个抗生素副作用，另外的话它也解决不到这个问题。